都说特斯拉 Model Y 的鸣笛声音跟车子外形气质不符，先来感受一下原车喇叭声音。Model Y 的鸣笛喇叭位于保险杠左边，把轮胎往右边打，先拆下轮眉旁边卡扣，拆开轮眉，再把红色标注的卡扣拆下，挖开内衬就可以看到原车喇叭了。原车喇叭插头和螺丝拆下，取下原车喇叭。根据插头可以看出是多功能11号插头，把插头和多功能喇叭组合好。组合好的喇叭跟原车喇叭对比一下，再根据原车喇叭的角度位置，把多功能喇叭安装到喇叭支架上，再把支架安装回车子的固定位置，就像这样。最后把喇叭插头插上，把车子复原。Model Y 喇叭更换安装完毕，来听听新喇叭声效。